早上好，朋友们，又是新的一天。昨天晚上就在这里露营，今天又要继续赶路了，因为天气太热。早饭就不在这里做了啊，直接去路上吃点早餐吧。这个点只有早餐没有盒饭，来了一个这个6块的，就拿这个吧。嗯，我们荆州的特产锅盔，吃不了多少啊。剩下的晚上做宵夜吧。很脆。跑了30多公里啊，天气太热，咱们不跑了，下车吃个饭。车就停在这里了啊，露营地在前面3公里。在哪里啊？我的。坐在哪里啊？坐在哪里？哪里？这里啊。这里啊。不是坐在哪里？天气太热了，朋友们。哎呀，这赶路也赶不动啊。走高速的话，我也不想走。走高速的话，因为你走这么快是吧？没必要。也不知道去哪儿，关键是。我是去青海，但是青海还有800-900公里啊。虽然天气热也只能慢慢走了。嗯，过一会咱们就找个营地休息一下，下午再走吧。上午还是起来的太早了，太阳一大早就出来了，很热的。开饭了。味道一般，豆瓣酱放的比较多，很咸的，很咸，没有上次那里做的好吃。我跟着打包吧。老板，你给我打包吧。啊？打包。在家。不，我要晚下不去。打包算了，一点都不饿。到家了。哇！今天又跑了80多公里啊！现在咱们到达了金门市，湖北的金门市。这里就是著名的漳河水库了。啊，这个地方特别的凉快。很多车都停在这里啊，全部免费啊，随便停，朋友们，车停好了，今天就在这里露营一宿，明天再走了。因为我有东西发快递，发到了襄阳，我那无人机掉了一个配件，要后天才能到，我现在离襄阳还有180多公里。这个地方风好大呀，完没有昨天那个地方热了。有厕所，应该也有饭店。
晚上的话咱们骑上电动车出去溜达，这里从来还没有来过，第一次来。天气热，其实这个地方还不错，适合待上两天。一个人自驾游，我现在在这个金门，刚吃过饭，现在下午2点了。左边是著名的漳河水库风景区，我看了一下地图，朋友们，特别大，在地图上显示这个地方面积不小啊，啊。一整块都是这个地图的范围。咱们骑上小电驴出去溜达溜达，晚上5点在路上吃饭的再回来。这地方还蛮大的，下面哇好大呀，逛了有7-8公里了，朋友们，回去了感觉没意思。主要是好像没有什么兴致啊，遇到了很多好的风景，还有一些还有那个废弃的别墅，我都没有进去拍啊，不知道什么情况，就是一个人不想进去，想有个伴，一个人感觉没什么意思，好多路上这些素材啊我都没有拍，你看都浪费了，完全就是一个人出来逛了一下风景。说实话，金门这边我以前没有深入的进来玩过，我发现他们这边搞得还不错，绿化也还可以啊，这边有很多这种别墅群，看这个房子修得特别的精美，就和那个大理苍山洱海那个李亚鹏他的风花雪月别墅群差不多，特别的精美了。这边应该是金门市区的郊区吧，离金门市区也不是很远，反正就是住在这里还蛮好的。我也是第一次来这里露营，这边人不是很多，这边全是新的别墅，看我可能就回去了啊，一去一来逛了18+8、19公里吧差不多，也没有拍什么视频，完全就是出来自己运动一下，自己经常运动一下对身体也好，然后就是出来看看风景。看那个前面有没有小碗菜啊，如果有小碗菜的话，那今天就赚到了，就不用回去吃那个炒菜了。今天中午炒的那个菜说实话确实味道不怎么样，我吃了一点点把它扔了。这边有个好大的停车场啊，看真的还蛮不错啊，我导航一下吧，在这里还有4公里就到达营地了，我看有小碗菜咱们就直接骑过去吃小碗菜。红烧炒鱼块来一份，先喝点小茶。25块钱红烧鱼块。
开饭了，朋友们，今天晚上吃鱼，这个鱼花费25块钱，我一个人吃啊，不知道吃不吃得完。我先看一下这个味道如何。嗯，一般。今天一个人逛了10几公里啊，其实一个人出去这个也蛮无聊的，有时候感觉一个人，但是一个人的话安静。嗯，味道不错。不让你们看了。嗯，好的。味道不错啊，多吃点啊！好久没有吃鱼了，真的，多吃点。好的。晚上7点，刚洗了一个脚啊，准备休息了啊。明天还是继续开启咱们的赶路模式，明天去往这个襄阳，但是明天也到不了襄阳，因为买的那个快递啊还没有到，要后天才能到，可能明天还要走几十公里找一个露营地吧。